让你一天不听我的话，看我今天不辣死你。哎，胖奶奶来了，面面都约好了，快吃吧。哎，胖胖，你不辣吗？谢谢你啊，奶奶，给我多加辣椒了。老板人面皮好吃，多加辣椒啊更好吃了。你也太小看你大叔子了。哼，老板，再给我拿十份真空蛋，我带回家自己吃。奶奶，你想要真空面皮，来我直播间还给你多送两包呢。